谢，赞美，赞美，赞美。主啊，今天孩子真是向你献上感谢和赞美。主啊，今天你告诉我们要常常的喜乐，不住的祷告。主啊，是的。主啊，只有你，主啊，你的灵进入到我们的里面，我们才能喜乐。主啊，只有你的灵进入到我们的里面，我们才有平安。主啊，亲近神。主啊，今天全人的教导给你，把各地各方你的众儿女，地上这些儿女都交托在你的圣手当中。主啊，你把喜乐的灵放在每个孩子的里面。主啊，叫每个孩子高兴欢喜，无论是在高山，无论是在低谷，我们的主，我们的阿爸父神与我们同在，我们就喜乐平安。祷告交托，奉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，阿门。